一个，你们看这是什么？你看这是什么灯效？你看这是什么光剑？越喝到小时，越来小时，玩具看时间。我们看过那么多科幻的武器、科幻的作品，然后比如说什么光束步枪、萨克电热斧啊。如果可以让你选一个武器的话，你想选什么？当然是光剑啊！开玩笑，没错，就是光剑。我觉得光剑啊，它算是一个划世代的设计。光剑这个设定在最早出现，就连这个钢弹的机械设计师大文曼老师，最当初讲说为什么设计光剑，他就是向谁致敬？向《星际大战》致敬。没错，我们今天刚好在开箱日期，就这么巧，是5月4号，国际星战日。为什么 ？May Force， 对不对？然后就是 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， 就是5月4号国际星战日。所以我们今天收到这个，可以说是非常厉害。这牌子是我们很少见，叫 N-Saber 哦。那它主要是以制作光剑为主。那这个光剑我跟你讲不得了，厉害。之前有去参访过一些个人工作室，那之前以乔老师的挑战制作过钢弹的光剑，有进行了一些机械加工啦。可是如果跟这项产品比起来，我觉得还偏土炮。来哦，2款，这2个不一样，2个，哦哟，整个看起来重量很重。先从重的开始，这个整个外盒的尺寸啊，大约80公分1公尺吧？屁呀，80哦，才100。84。哦，好啊。你知道为什么？这就是武士刀里面的完美刀刃的比例。哇！来，给你3秒钟，猜这谁的光剑？1秒、2秒、3秒，谁？欧比王啊！肯诺比，你知道是谁吗？现在我拿到这个外形啊，也算是非常经典。那它要追溯到1977年《星战》的第4部曲。好，因为我们也知道《星战》它的拍法。它是4、5、6，然后再回过来1、2、3，然后再接着其他的外传的。这一集欧比王里面用的这一把光剑，好，我们先把脚架做起来。好，我们将掌上下组起来，然后它的内容物包含一个剑刃，然后剑柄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头段这边，还有一个可以替换的。那我们就来讲一下这光剑当年是怎么开发的？最重要的目的就是为了当电影道具。在当年可能没有所谓的这种3D 的技术了，《星际大战》里面有很多，不管是我们熟知的像千年鹰啦，还有很多上面的这些细节了，就是用模型的方式啊去呈现。那光剑也不例外。现在回来看就可以知道当年用了什么。比如说在前面这个柄，就是用当年英国1战留下来的步枪榴弹去取它这一个，然后甚至于比如说像前面这一段啊，它其实这块零件啊，它就是取自于喷射发动机的平衡管。这个上面的一颗一颗一颗这种像灯泡这样的设计，那就是早期计算机的电晶体。那甚至于像是我们手上陆克的光剑啊，就是使用早期闪光灯的握把，然后去做基础，然后外面也是加了很多其他的这些有的没的东西啊，build 出一支专属的光剑。反过来是开发商也很厉害，他应该不是拿真的那种什么榴弹这种步枪，这应该是直接金属车销的啦。金属的材质啊，也是仿照当年的这种质感。你看上面有一些这种氧化的痕迹啦，或是这种电镀的痕迹啦。这个套环上面也有模拟出当年上面该有的这些字样，它就连当年用的那个材料上面留的这个标志 graphics， 就是摄影闪光相关的这些配件用的其中一环，沉甸甸的1.2公斤，真的很重。它这个里面的这个电池跟它的晶片，这个拆掉吧。好，打开内购以后啊，其实内购也有做细节。我们也知道绝地武士从小就要自己造光剑，然后里面就会放一根凯博水晶哦。那如果他放的不是凯博水晶的话，那就麻烦了。哦，你看它的水晶里面还有做一些这种裂纹，就好像真的水晶一样。所以其实我只要这一支就好了。好，
回来了。它有2种模式啦，一个就是单纯剑柄的展示方式。那如果你单纯要剑柄展示，你前面这个头要换掉。这个头现在前面这有洞，这个就是会有那个等一下要锁螺丝用的。那如果你单纯只有剑柄，就可以用这个。就是前面有一个小段可以让你发光。好，那我们解开。当然，大家最想要真正的光剑柄嘛，装上去。然后这边你看它这有端子，有没有？跟这个可以合在一起。它要再靠这个把它锁起来，这是固定灯管这样。哈哈哈哈，这样。这个刀超重的，它也可以换色哦。Master wouldn't do. Master wouldn't do. You're under arrest. 云度是山缪杰克森哦。I am told it is the Dark Saber. 这是谁？那个曼达洛人，应该是吧？肯诺比，应该就是格列佛将军还之类的。哦。不要挡子弹的时候，你要挡的时候按一下。哦，好帅哦！哦，这个是打在一起的时候，你看它有这个特效键。然后再来，它有一个 APP 可以去控制里面很多不同的界面。首先，你可以在 App 上面直接开光键，你看启动，然后可以换颜色，有没有各种颜色？然后换它的效果。Sputtering ignition. 哎呦 Stack ignition. 哎呦，这是什么？不同的特效，它也可以变不同的灯啊！哦，真的是很帅，很多不同的特效可以玩，然后可以放不同的 BGM。那星战里面的角色非常的多，然后每一个人他自己的光剑的使用起来的音效都不太一样，然后在这个 app 里面有收录进去。就刚刚前面我们跟你讲到，它里面的那个主板那一根核心哦，有一个那个 SD 卡，应该都存在里面。我跟你讲，这买一把回去，所有人的特效都收录在这一根光剑柄里面，真的是超值。那你以为就只有这种传统型的光剑吗？有没有比较现代型的光剑？我跟你讲，有。来，我们来看比较现代的光剑长怎样。再来这一把暗剑 Dark Saber。好，那我相信有看曼达洛人影集的就知道，他就是由第一位加入绝地武士团的曼达洛人所铸造的。刚刚前面我开的欧比王是比较传统型的光剑，那这个就是比较是剑型的这种光剑，它比较是具象的剑。然后当然剑柄一样就是跟着影集中的造型去刻画这些细节，然后一样也可以用 APP 去联动，然后一样是金属的刀柄。可是相较之下，它的这个整个重量感就没有像刚刚的欧比王的那把光剑那么的重，它的声音就是比较现代感的光剑。刀挡住，哎呀！厉害啦！你伤不了我。不会，它不会喷血，它会干掉。嘿，喜欢这个光剑的朋友，现在点选下方资讯栏连结，输入乔老师专属的优惠码 MJ888，就可以享有专属的优惠哦。好，以上就乔治今天开箱跟大家分享的，我个人觉得蛮有意思的光剑。我拿这把欧比王的，它上面的一些细节，极度还原电影道具。如果你是星战迷，或是你是喜欢这种科幻元素的，必须要收藏。可以点选下方资讯栏。那后面还想看乔老师开箱什么有趣的东西，也可以下面留言让我知道。喜欢我朋友点进赞。那乔老师的玩具开箱，我们下次见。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. OK， 就这样。他不能这样讲的哦。我没有，头切下来。自刎这样，越暗的地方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哇！